可能我很不一样，我一直不问思源问题这样，我看他紧张到什么程度。太可怕了，这位导演今年才23岁，我估计都没有错吧。第一次导演，而且拍的就是自己父亲的经典剧作。可是我看过了《北极之光》，也看了《极光之爱》，其实有相连，但是又相异。这个怎么样从父亲的这个作品里面就找到属于自己的这个东西？我觉得对李思源作为一个导演，作为一个创作者，而不只是李国修的儿子这件事情来讲，应该是很重要、很重要的。但是我们可以先恭喜你完成了这个作品，那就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怎么完成它啊？有这么大的一个期待跟压力的情况下，啊，现在比较不紧张了哈。对于一开始选择这部片的原因，其中主要分两大项。我认为像我父亲郭晓老师，他拥有这么大系列的作品，而让大家认识他的最快方式就是选择最纯爱的爱情故事，因为爱情的元素本身就是介绍这个人最快的捷径。而同时，他毕竟是初恋的题材，而初恋的故事发生的年纪不过3级，而我认为或许我还来不及向我父亲学到很多，不管是艺术上的能力的技巧，但他曾经一直很努力的教我如何去面对自己的生活及人生。而具备这个能力以后，我发现我在改编整个北极光的过程当中，我很了解他想要表达的真正的主题。而舞台剧改编电影的过程非常非常艰辛，因为很多东西你必须抛弃，你都几乎不能用。所以说我只保留了10%原著拥有的剧情，只留下了页面上的10%，但是精神我留下了1%。这就是他对这次改编的一个最好的一个解读啊，他保留100%的精神，但是在整个结构上面，其实我们完全看不出舞台剧的痕迹。这也是我们在看《极光之爱》时期非常应该非常兴奋的一点。它确实是一部电影，而不是一个舞台剧的一个记录或是一个延伸。不如在座朋友都还没有看过这个片，再给我们一点时间，很快的，这个片子就有机会请在座的媒体朋友先入为快。